图片里呢呈现给大家的是更清晰的这种肌肉的解剖结构。首先要给大家介绍的呢是这一块图里面有颜色的这个部分，这一块肌肉，因为呢它在外形上面也是有非常重要的作用。我们在画的时候呢，它也是一个依据啊。这一块叫胫骨前肌，根据名字呢，我们大致也能够得到一些信息，也就是说它存在于胫骨的前面，它开始的位置在胫骨上端下边的这个小底面，然后呢结束在脚骨的内侧。我们从正面和外侧面都能看到比较完整的这块肌肉。那么我们从内侧呢面看到的时候呢，也能够看到一点儿，不过呢看到比较窄，也就是在胫骨前面有这样的一小条，像柳叶形状的一小条，这个胫骨前肌。胫骨前肌呢主要存在于胫骨的前侧的外侧，然后上端大，下端窄，上半部分是肌肉啊，下半部分是肌腱，也就是那个我们常说的那个筋。接下来要说的这一块呢，也是一块比较大、比较厚实的一块肌肉。我们在外形上面看到的会比较小，我们在这个小腿的整体解剖图里面看到呢，可能就这么几条啊。这个粉紫色的部分，它叫比目鱼肌，它呢主要存在于小腿的后面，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我们从正面、前面、外侧还有后侧都能够看得到它啊。它对外形的影响呢，不在于它本身，而是在于附着在它身上的那个肌肉，也就是我们接下来看到的这一块。这一块比较大，是吧？从各个角度我们都能够清楚的看到它。这一块叫腓肠肌，它几乎整个包入了比目鱼肌。那么腓肠肌和比目鱼肌合成小腿的三头肌啊，小腿三头肌。那么我们小腿肚子后面主要的就是这两块肌肉，然后这两块肌肉呢结束点在一起啊，它们结束点呢都在足后跟的跟腱上。刚才介绍的这两块呢，一个是比目鱼肌，一个是腓肠肌，它俩是合成小腿三头肌。那么这块肌肉呢，几乎就是整个小腿的外形了。我们在画小腿的时候，那么小腿的外形有很大一部分原因都是这两块肌肉所影响的，所决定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具体来看一下这几块肌肉是怎么长的。我们看到这四个角度的骨骼，我们先从胫骨前肌来说，我们可以找到胫骨前肌的起点在这里，胫骨前肌的止点呢大概在这里，在脚的内侧。那么我们从另外的角度再来看一下它的附着点啊，这个位置。那么它止点呢在另一侧，我们在这角度看不到。那从后侧的话我们就看不到，因为它呢是胫骨前肌，它存在于胫骨的前侧外侧，我们在后面的这个视角上呢不容易看它，所以呢我们在后面视角先不画。然后在内侧的这个视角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块肌肉的止点，在这个位置啊，大概在这个位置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画一下这个肌肉的形态，从它的起点开始啊。虽然它整体呢呈现一个细长形，但是它在小腿上的肌肉里面也算是比较大块的一个。这是胫骨前肌，它是紧贴着胫骨的啊。上半部分是肉感，是隆起的，下半部分是筋。那么我们从内侧面也能够看到一点点，透过这个胫骨，我们可以看到像柳叶形状一条细长的向外隆起的肌肉。好，这就是胫骨前肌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我们所说的第二块肌肉，也就是比目鱼肌。同样，我们还来找它附着点。那么从后侧视角可以看到它更完整的形态，所以呢，我们先从后视图来找它。首先，它其中的一个附着点呢，在这个腓骨头上面，还有一部分呢在胫骨上，在胫骨上面的这个比目鱼线啊，在比目鱼线这个位置。下一端呢就在足的跟骨上面啊，在这个位置，比较厚实的一大块。从外侧腓骨头上面，我们也能够看到它的附着点，以及它下端的附着点。从内侧同样也能看得到。那么从前面看的话，看不到它的附着点啊，看不到它的附着点，但是这块肌肉我们是可以看到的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画一下这块肌肉。我们先从正面的这个开始吧。从正面呢，我们能看到它的形态，外侧的高，内侧的低。我们能看到的，从正面看的话，它是这样的一个形态。我从内侧看啊，有一些包裹住这个胫骨的感觉，所以呢，它往前隆起一块，它也是这样的一个形状的一个规律啊。上边的比较饱满是肌肉，下边的是肌腱。从外侧面看上去的样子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画从后面去看，看到它比较完整的样子。
通过这个4个角度，我们能够清楚的看到这块比目鱼肌它的一个样子啊。它呢，在外形上面我们看到的，像刚才这张图，只能看到它一点点，但是呢，它整个块头还是比较大的，还比较饱满的。那它的作用呢，主要就是，撑起来整个小腿后边的这个形态啊，它的作用是在内部的。那么这块呢，就是比目鱼肌。那么比目鱼肌上面呢，它的肌腱，我们用白色来表示，它肌腱也占了比较大的一块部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另一块比较大块的肌肉，也是整个小腿外形，我们一画就要画到它的这块腓肠肌。其实这块肌肉它没有直接附着在腓骨上，它和腓骨没有特别直接的关系。我们还是从后侧的这个视角来看啊，因为从后侧视角能看到它更完整的样子。它在股骨上面，内侧踝和外侧踝上端是它的上面的附着点，那么它下端的附着点呢，和比目鱼肌一样啊，也在这个位置，足骨的后跟腱上。然后这个腓肠肌呢，它是分2个部分啊，它有2个头，一个是内侧头，一个是外侧头。那么内侧头呢，这块肌肉会更大一些，也更低一些。那么外侧头这边呢，它会更高一些，有这样的一个特征，外高内低的一个特征。然后呢，上半部分是肉，下半部分呢是肌腱。从这个外侧看，包裹住、压住这个股骨的外侧踝，小腿肚子肌肉鼓在这里，它对比目鱼肌呢有一些包裹。下面的肌腱是基本上贴着比目鱼肌的啊，它是这样的一个形态。从内侧看的话，我们内侧头能看到的更多一些，它对胫骨有一些包裹，下边呢直接是包裹住这个比目鱼肌的，这是肌腱。接下来我们来画从正面看啊，正面看的话也能看得到它对外形的影响也是非常大。就像刚才咱们说的这个内高外低的感觉呢，也是比较明显。从正面去看，也能够看到比较明显的这个特征。我们的小腿肚子上啊，这块肌肉里边也能看到这个肌腱。如果说这个肌肉比较发达的人呢，这个肌腱会更加的明显。以上呢就是小腿上的几块非常主要的肌肉。大家在画人体的时候还遇到过哪些问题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